大家好，我是小张。今天呢，有空弄一下那个渔具，看一下天气怎么样，等一下去钓一下鱼，休息一下嘛，娱乐一下。这几天上班啊、做事啊，挺累的。哎，姐夫好。哦，小勇，你什么时候来的？刚刚拿的。哦。你现在在干什么？我在整理那个鱼钩啊、渔具啊，有空去钓一下鱼嘛。哦，去钓鱼是吧？对啊。那我也要去。很远的喽。远就远嘛。现在太阳挺大的，我怕等一下晒到你啊。没事没事，我也喜欢钓鱼。哦。这几天你有没有抓到鱼啊？抓到啊，我抓了很多鱼啊。哦，多吗？我知道哪里有鱼抓了。哎呀，那前几天你不是去我岳父那里吗？对，我是去了。怎么样？没怎么样，一般般。又不是没去过他家。不是啊，我说那老丈人怎么样？老丈人啊？啊，对啊。他不理我啊。不理你吗？对啊。哦，你买什么东西去啊？他不理你啊？我不是教你买烟啊、买酒去吗？他应该这个人也挺好说话的啊。我买了红薯，买了橘子，然后买了西瓜。然后呢？哦，买了鸡蛋。挺多的嘛，你买这么多啊？没什么东西可以买了，要买的话只能去青州市买了。我去了他买了，没买到什么东西。哦，那他就，你感觉他那个人怎么样啊？不知道。你没跟他说话吗？就说一两句。就这样啊？对啊。我又不了解他。难搞哦，这样啊，这样的话，我还以为你们还有机会吗？我跟小红还有机会吗？这个我都不知道怎么说。以前的话，我也是不是很好说话的哦。不过久了，一开始的话也是怎么说呢？这种事情啊，要自己经历才知道的。没关系，反正还有的是时间，是吧？对，那也是。不过最好的话，哪里做的不好，下次改正就行了嘛。对呀。下次去的话，你叫我跟你一起去吗？不用，还是我一个人去。我怕你去那里的话，挺尴尬的嘛。第一次去，难道不尴尬吗？有一点。说的我脸都很麻。那时候我也觉得很尴尬，我第一次去的时候我都不会说话的，真的。你要吗？要一个吗？给一颗给我。一颗就够了。够了。要不要绳子？不用，我那里有。你看。等一下，我看一下。我去钓那种鱼啊，我觉得其实太疯了。我怕就是说，意思是叫你去的话，等一下你都是那种比较斯文一点的人，像我们这种大老粗啊，哪里都踩来踩去啊，我怕不适合你，所以我就没有叫你我去钓的话。你是怕我把你的鱼抓麻吧？不可能，那个鱼能抓到多少？是不是？也就是说，我怕你没有去惯，然后很累啊，真的很累啊！我每次回来我都躺在床上都不想动的，对吧？抓鱼这方面，估计你还没有我会呢。你以为？我从小到大我都是抓鱼的。我可能，因为我就说以前去打工嘛，很少抓鱼的，就这2年抓嘛，技术可能还是不够我的，可能我还要向你学习一下。哪可能啊！你抓鱼有哪些不会的？你告诉我。抓黄鳝，知道吧？可以钓黄鳝的。黄鳝可以钓，但是就说黄鳝白天都可以钓，但是你要找到那个黄鳝洞。我们这边没有黄鳝洞的。有的，只是你不会找啊。
真的没见过，那我们抓黄鳝不是放笼的，放钩的，很少抓得到的，没见过。啊，你们弄过，我钓过。那我看一下哪天你带我去哦，不是我带你去，是你带我去找哦。我带你去那个有鱼的地方，然后你教我让黄鳝动哦。嗯，好的，那我去下面挖那个蚯蚓啊，然后我去钓鱼。好。那个小友啊，叫他去老丈人那里，他居然买那些东西去，真是好笑哦。